王俊凯贴络腮忽必老大爷。景甜半蒙面侠近日一组特工拟容照也于近日曝光。景甜为王俊凯贴上络腮胡须，国民姐弟张一山杨子化身耍酷蒙面侠侣，王大陆更是解开小辫子，仿非发型酷似杰克船长。如此乔装打扮的007美女组合将演绎在商场茫茫人海中执行任务，就看路人眼睛够不够犀利了。王俊凯霸气承诺景甜不拆伙，竟遭变弱络腮胡形男子打劫蒙起，景甜就获得王俊凯霸气承诺，卡片全部给你，我绝对会拿第一，咱俩坚决不换搭档。然而一路披荆斩棘过关斩将的两人却遇上了一个大难题，按照电影课要求，王俊凯必须潜入商场寻找线人，一旦被路人交叫出名字即视为失败。这让行走的聚光灯王俊凯如何不绝望，幸好有景甜施展易容术，为了彻底让王俊凯也立于人群又不失帅气，景甜脑洞大开执行气质改造，而王俊凯也乖乖地被他贴上络腮胡须。五分钟时间一到，斯文清秀的小凯已然消失，只剩某位粗犷型难以摄像机为镜得瑟。天哪，我简直就是新一代亚洲先生。张一山杨子情侣装上阵，杨子怒斥张一山偷拍我还要发到群里，这件衣服不好看。杨子嘟着嘴否决了张一山的外套意见。相较于王俊凯，景甜紧张万分的易容改造，姐弟喜相逢的张一山杨子却是截然不同的气氛，专注挑选同纪律优美同款外套的他们遭遇王大陆耿直吐槽，你们两个究竟有在变装吗？张一山理直气壮回复，在漂情侣衣啊，并带着一脸不接受反驳表情询问杨子帅吗。而身着情侣衣开始执行任务后，俩人之间的火花更闪瞎各位少年。执行任务途中，王俊凯、刘昊然习惯性低头关注 GPZ 天团微信群，却猛然发现张一山发来杨子照片并配文，太美了。诧异过后，机智的两位少年得出统一结论并回复，肯定是杨子抢张一山手机发的。而他们随后便收到了杨子的语音反驳，怎么可能是我，是他刚才拿着手机偷拍我还非要发到群里。究竟真相如何，看了节目才知道。董子健奚梦瑶吃过火燃烧竟遭刘昊然惊魂互杀，作为少年团中的智商担当，年少老成的董子健总保持着清醒睿智的头脑。当几位少年进入人海茫茫的商场寻找线人时，董子健一眼看出目标人群太大，贸然对暗号极可能暴露自己，该如何化解难题，他当机立断，先去吃点东西再说。令奚梦瑶拼命点头赞同。然而正当董子健准备大快朵颐之际，一声铿锵有力董子健吓得他魂不附体，怎么会有路人认出，难道已经失败了？董子健回头一看，却见刘昊然一脸坏笑，于是乎一场你死我活的互杀就此启动。从食品店到电梯，两人你一句董子健我一句刘昊然，生怕路人听不见，如何在危急之中保全自己又扳倒对方。后见兄弟特攻击双雄对决，简直吓 cry 节目组。分享赞一相关阅读安以轩的喜帖，以新娘新郎英文名 N 和 Leon 的头个字母设计 AL LOLO
充满他最爱的哆啦 A 梦小叮当，设计颇具巧思。开头是哆啦 A 梦说 Kiss me to open， 要亲手机屏幕才能打开喜帖。很多长辈朋友反映一直滑滑到手很酸都打不开，原来要用嘴唇亲或用两指象征嘴唇化开才能一码。除了亲吻机关，喜帖中以170605数字化成夏威夷花，巧妙融入结婚日期结婚的，并曝光另一套黑色婚纱，是他亲挑布料，由郑建国 Roger 设计。 AL 婚6月5日举行，是因新郎外号为65，婚事筹备过程都是两人共同构思。婚礼当天，女性宾客 dress code 为马卡龙色，缤纷梦幻，男性宾客则是大地色。分享赞相关阅读笑声传奇文松接棒宋小宝相声新势力来袭搜狐娱乐讯，由东方娱乐原创出品，东方卫视大型倾诉挑战竞技秀笑声传奇，本周日晚21点档继续热播。继上周蔡明、大兵、白凯南、沈凌轮番带来突破演出后，本周东方剑客王松与80后相声代言人高晓攀将出阵对决新锐笑将。文松沿用一贯剑萌的风格，饰演一位屡遭失败的武馆师傅，搞笑之余传递出大爱，见证文松成长的蔡明大赞他有情怀更成熟了。而作为蔡明口中相声界的颜值担当，面对曾获笑傲江湖年度总冠军的卢鑫玉浩，高晓攀谦虚表示压力大，很多年轻的相声演员实力绝对在我之上。当80后相声代言人高晓攀遇上极富新意的相声新势力，传统派相声与新生力量对决，会擦出怎样的火花？文松接棒宋小宝大展武术功底，刚柔并济获蔡明赞赏有情怀。本周日，东方卫视笑声传奇，东方剑客文松接棒师兄宋小宝，入驻传奇笑将登台应战。从最初的助演配角一路摸爬滚打，文松不断突破自我，最终逆袭摘的第三季欢乐喜剧人的冠军。如今他登上笑声传奇的舞台，以传奇笑将的身份参与挑战，对此他谦虚表示，我们还在摸索，在进步，希望能带给观众更好的作品。在以往的表演中，文松经典的小贱贱形象深入人心，此番他将饰演一位武馆师傅，虽说外表英气十足颇具侠气，可一张嘴还是暴露出贱萌特质。而他小品中传递出的大爱情怀令蔡明感叹，我看着文松一路成长过来，他更成熟了，作品是真的有情怀。如果说文松的作品从视觉听觉多方面刺激观众的笑点，此次前来挑战他的对手则玩起了烧脑喜剧。作为十年前曾与文松同台表演过的同事，挑战者崔大本笑言，当时文松的演出费才170元，当时我还比他高180元，不过现在不能比了，但好在我也没掉价，还是180。相声新势力来袭，高晓攀直言压力大，大兵评说传奇笑将，输的人越多越好。作为蔡明口中的相声界颜值担当，高晓攀已将初次登上笑声传奇的舞台。在今晚的作品中，高晓攀与搭档为观众普及了真正的相声，现场展现说学逗唱的魅力，其中的快板表演更是让台下嘉宾大为称赞。大兵表示，我很喜欢他的表演风格，在相声中独树一帜，从内容到表演形式
的表演分寸把握得恰到好处。师承冯宝华老先生，春晚首亮相便惊艳相声界，高晓攀是当之无愧的八十后相声代言人。但在节目中，他却直言，我其实有压力，因为现在很多年轻的相声演员实力绝对在我们之上。今晚他将迎来相声界的新势力，第三季笑江湖冠军卢新玉浩的挑战。作为相声界的新生力量，他们善于将极富创意的表演形式融入相声表演之中，而高晓攀将传统相声中捧哏和逗哏的魅力展现得淋漓尽致。对于挑战者的新形式，他也表示十分乐于学习。目睹传统派相声与创意派表演的激烈对决，一旁的南派相声大师大兵也不禁坦言，咱那相声很需要年轻人不断出来挑战，我在前面已经输过一回了，所以我希望我们这些来接受挑战的人输得越多越好。本周日晚21点档，东方卫视笑声传奇，传统表演碰撞新意作品，文松变身武馆师傅演绎传奇人生，高晓攀展现传统相声说学抖唱的魅力，敬请期待。责任编辑刘淑兰，分享赞相关阅读。